有仙有风，小鸡啼，频频坠松，我只希望您在人生的旅途中永远记着，遇着了我这么一个人。我很羡慕你在天空，觉得离上帝比较近，因为在蓝天白云间，没有死亡的幽谷。他一穿上那黄色的衣服，我现在真的担心。不好办，啥再去啊？一天30次啊，真是不打死不算数啊！这个飞行员的一个建议书，不是人说的，真的不是人说的。爸爸喜欢把我抱得高高的举起来啊，这那一段是我最快乐的生活。